中国花2800亿打造隧道，里面的水能装满15个西湖，又要搞大事。中国有这么一条隧道，被西方国家称之为地狱入口。你知道它的名字叫什么吗？有目共睹，中国这些年的基建成就越来越多，得到了世界其他各国专家的认可。在他们眼里，没有什么是中国建不成的。于是在2021年，俄罗斯一家通讯社报道，德国专家在一次科技探讨会上毫不避讳地夸奖了中国的基建能力。在这一领域，中国学子无需出国学习，因为最好的研究院和大学都在中国。为什么这位德国专家会如此的折服呢？那就是因为今天的主角被西方国家称为地狱入口的隧道，在他们眼中，这就是难以完成的奇迹，这就是大柱山隧道。这条隧道足足耗费了2800亿，花费了12年之久。为什么中国要投资这么多来打造这条仅仅7分钟的隧道呢？这条隧道它究竟有多难建造？这条大柱山隧道在西南大山里，坐落于云南省，它是大瑞铁路的一个重要路段。有人可能不太了解这段铁路，它是大理和瑞丽之间连通的必经之路，而这个隧道就是这条铁路上最重要最艰难的一个关卡。它的修建难度超乎了人们的想象，不光是地质十分险峻，在那里工作环境也十分恶劣，所以有不少国际专家都把这项任务定义成无法完成的任务。在过去的几十年间，因为没有这条隧道，人们想要绕过这座大山就需要跋山涉水，而不愿意跋山涉水的少数民族，他们就会长期被困在这种贫困的生活中。所以攻破这个难关，才能让大瑞铁路畅通，带领百姓脱贫，走出大山。但大家可能没有想到，这条隧道虽然不长，但是它遇到的问题可是五花八门，几乎把所有隧道工程里的问题都总结了个遍。什么泥石流啊、水流啊、复杂的断层啊，都是家常菜。所以这条原本计划5年的隧道，最后工期却达到了12年。当时人们在钻孔时，突然一个20厘米直径的溃口出现，并从里面源源不断地涌出泥石流，一眨眼的时间就把4米多高的工程车掩埋。几个小时后，整个隧道都灌满了泥浆沙石。哪怕这样，工作人员们也不能退缩，只能等泥石流慢慢停止，然后再重新挖回去。总遇到这样的情况，工作人员们也有了经验，每挖20米就建造一堵墙，用来抵挡泥石流。这样虽然进度慢了，但是不用重新返工，还能保障工作人员的安全。不过啊，在这次工程中最让人头疼的不是这个泥石流，而是源源不断的地下水。在施工过程中，源源不断的水对工程进度影响巨大，造成了很大麻烦。止住一次，还有第二次、第三次，一直沉寂在山体里的水仿佛找到了出口，喷涌而出。它的涌水量有2亿万立方米，换个说法，它有15个西湖的水量，是不是突然觉得特别多？为了把这些水脱光，光抽水泵我们就用坏了116个，这种施工难度简直难以想象，骇人听闻。用个毫不夸张的说法，这12年里有99%的时间都是用来处理险情的。除了泥石流和洪水，这个大柱山隧道还有极端温度，短短7分钟的隧道岩石温度却在31摄氏度以下。刚开始工作时，温度又会瞬间飙升到40摄氏度以上，一冷一热，施工人员的身体肯定吃不消。再配合上源源不断的洪水，足以想象环境的险恶程度。所以工作人员们工作20分钟就要休息15分钟，平时啊经常晕倒呕吐。最后为了保障工程人员健康，只能购买大量的冰块降温。不过哪怕我们的施工人员这么努力，这项工程也拖了12年，因为隧道里有数不清的暗河和溶洞。这些不确定因素随时会影响施工。这条隧道全长14484米，由于地理位置和环境原因，无法使用大型机器，基本上靠人工开凿。但中国的建设者们没有退缩，面对这样巨大的挑战，虽然有一部分工程人员选择辞职回家，但还是有人坚信我们能把这个硬骨头啃下来。那些西方专家眼里不可能完成的事，我们一定可以完成。毕竟有多少贫困的老百姓要靠这条隧道改变命运。5年不行就8年，8年不行就12年，总之绝不延期。一直到2019年，这条隧道终于打通了，他们刷新了中国的铁路史，让全世界看到了中国实力。